在农村有闲置房子的农民朋友们，你们赚钱的商机来了。这个商机呢，就像视频标题写的那个样子，七天采收一茬，一年最低采收35批，高达58批是不成问题的。这个商机最大的一个优势就是南方北方都是可以来进行去操作的，市场需求量呢是特别的庞大。这个商机呢，可以说利润相对来说还是非常的 OK。就比方说30个平方，一年效益最低基本上都可以达到8万元，高达10多万元的。大家好，这里是山东雷哥。如果视频前的朋友您呢，在家里边有闲置的房子，并且在2024年不知道干什么为好，手里面也没有多余的资金啊，非常的迷茫，那么今天给大家分享的这个商机呢，你不要错过，看懂的情况下抓紧时间行动吧。好了，咱们废话不多说，那么今天给大家分享的这个商机到底是什么呢？随着我的镜头，看看我在他这个场地所拍摄到的视频吧。通过这个视频呢，我相信大家一眼就会看得出来，上面就像的一个花生一样，花生米，是不是朋友们？我相信大家对于这个都是非常的熟悉了，是吧朋友们？接下来往下看，有个杆儿啊，说白了很多人应该是不清楚，甚至也都不知道，那它的名字呢就叫做花生芽苗菜。凡是经常看我视频的朋友们，我在去年的时候同样也给大家分享过啊，那个视频发布出去之后呢，很多网友都问过，哎呦，这个花生苗啊，芽苗菜这个价格是多少钱一斤呢？是不是很贵呀？等等一类的话就特别多。哎呀，这花生苗能吃吗？哎呦，这花生苗这个不是有毒吗？花生苗有市场吗？我相信有这么多顾虑的朋友们，那么今天的这期视频呢，我会一一的把这个问题给你解决掉，就是看看你想不想干这样的一个生意了啊，是不是朋友们？提到花生苗这块呢，花生芽苗菜这块呢，相信大家肯定会想到很多的问题，就是哎呦，这个菜属于一个新鲜的菜，对，它确实一个新鲜的新农业的一个种植方式，关键的就是利用你家里边闲置的房子给利用起来了，把钱给赚起来了。我在视频开始也和大家说过了，在家里边凡是有闲置房子的朋友们，你们赚你的商机来了。这个商机呢，就是种植花生芽苗菜。花生芽苗菜最大的一个优势就是全不用水来进行栽培的，根本不用利用什么设备，也不利用什么这个农药啊，也不利用什么什么催生剂啊等等，什么都不用，全不用水来进行栽培的，属于一个绿色而且非常环保，吃着也非常健康的一个一道餐桌上的美食，是不是朋友们？不知道视频前的朋友您有没有吃过花生芽苗菜炒的菜或者是凉拌的菜，如果吃过的情况下哈，把你吃过的感受打在评论区和大伙们分享分享吧。我今天呢给大家所分享的这个花生芽苗菜这个种植户呢，可以说他种植的时间在我们这块的一种种植是有3年的历史了啊，它的面积并不怎么大，面积并不怎么大啊，面积差不多有140多个平方啊，总共占地面积啊40多平方，就是在家里边闲置的房子利用起来的，就这么回事。我相信在视频前的朋友您呢，在你家里边哈闲置的房子30个平方总有吧，30个平方收益是多少，我相信你肯定会知道的。说到这里，肯定会有很多这个网友问到，哎，这个花生芽苗菜到底怎么种植的呢？我在这里简单给大家科普一下哈。种植这个花生芽苗菜呢，可以说它首先就是选择好啊这个花生种子，花生种子也就是说这个你选择这个花生花生粒啊，花生米选择的这个必须是花生种子才可以做这个的啊，像超市里面买来的花生米啊，一般情况下是整不了的，这是一块。然后呢再用水给放进去啊，放水，然后温度也是非常重要，温度基本上都达到18度以上，这样子它这个长出这个苗子长势比较的快啊，长势比较好啊，
就这么回事。这个长出来之后呢，可以说就可以走上市场啊，就可以卖到价格了。在这里再给大家再说一下，也是很多网友朋友问到的一个问题，那这个利润到底怎么样，多少钱一斤花生芽这个苗，多少钱一斤，在这再给大家再普及一下。一般情况下，你管理好种植好的情况下，一斤的花生米基本上可以出花生芽苗菜8到10斤是不成问题的，这是正常的。